先吸收這世上負能量，然後變強。當一個善良人，有時純屬取向，小陰影可我化成殘障，自愛荒涼，永遠醫好創傷。這扭曲的宇宙為全活，誰有正常都不見得心要狠，如我那樣這種搏鬥，無人可幫你，你要慣強。只講霸道，如何是好？無影的血肉要需要去修補，或者愛被強大到空手確保，請相信向善人變好，先吸收這世上負能量，然後變強。當一個善良